卡奈宠物护理中心位于曼哈顿上西区中央公园附近。这家中心平时的主要服务对象是附近社区的宠物猫狗。十月中旬，这里出现了一群远道而来的客人。Who's ready? Go get it! After the storm, after Hurricane Maria, we were able to arrange a transport of 32 dogs up here.So what's going on like right here in this room? 玛利亚飓风袭击波多黎各后，我们在两个星期前把32只流浪狗空运到纽约。目前这些狗大约有一半暂时寄在我们的志愿者家庭里，还有一半寄在我们这里。它们中多数是几个月大的小狗，也有成年狗。体检完成后，我们启动了收养程序，为它们在这里找到新家。塔尼亚·艾森斯坦是卡奈宠物护理中心的业主。他同时也担任美国动物权益组织动物灯塔救援行动的理事会主席。由于缺乏有效的宠物数量管控以及丢弃宠物的现象较为普遍，波多黎各的流浪狗问题十分严重。动物权益组织估计，在不到1万平方公里的波多黎各岛上，大约有30万到50万只流浪狗。艾森斯坦说，从波多黎各到纽约的空运费用极其昂贵，但是幸好有爱狗人士慷慨解囊。我们用的是私人包机，这次飞行是一位赞助者捐赠的，只有这样我们才能一次把这么多流浪狗运回纽约。流浪狗运到纽约之后，他们的喂养和看护是一笔不小的开支。为此，卡奈护理中心找到了别出心裁的募款方式。And then just little butt kicks.在中央公园的一个角落，曼哈顿营养和保健咨询师詹妮佛·吉亚莫为附近社区的宠物狗和他们的主人举办释放健康训练营，这是卡奈护理中心筹款活动的一部分。So everyone who signs up buys a ticket, and 每位报名的宠物狗主人都会买一张票，他们下班后带上自己的狗来到这里集合。我们在这里摆上各种障碍和健身器材，主人和他们的爱犬可以在一起运动的同时增进感情。报名费是每位$35，这笔钱全部用于动物灯塔的救援行动。在卡奈护理中心，工作人员海伦·瓦尔代兹负责这些来自波多黎各流浪狗的护理。我们必须很小心，首先要确保他们恢复健康。过了这一关后，我们会慢慢把他们介绍给一起进来的其他狗，让他们有机会在这个圈子里互动。最后，我们会让他们和这里其他的狗接触。对于狗来说，社交很重要。在艾森斯坦看来，玛利亚飓风过后的人道救援行动固然重要，但是保护动物的权益也很重要。他说，波多黎各岛上的流浪狗问题由来已久，造成的公共卫生问题不容忽视，因此帮助动物就是帮助人类。在第一批流浪狗落户纽约之后，卡奈护理中心计划从波多黎各救出更多的流浪宠物。Four have been adopted.最近运回的狗已经有4只被领养，预计未来周末的领养活动中还会有更多的狗找到新家。我们近期将会筹划下一次包机，目标是尽可能运回更多的流浪狗。